学习书法时，每一个人都会遇到的问题就是笔顺。写字的时候感觉无从下手，也是笔顺。今天我们就详细的来了解一下字的笔顺。本节课呢，我会给大家讲解7种基本的笔顺规则。那课程的最后呀，我也会给大家介绍几个特殊的规则。笔顺就是写汉字的顺序，学会了这些笔顺呢，就可以让你的字写起来更漂亮、更精神。第一个规则，先横后竖。时这个字呢，我们先写一个微微上扬的横，然后再写竖。这里我们要注意，横和竖的长度是差不多的。楷书中的横没有平平的，真是一个不安分的横呀。老师，这个中为什么先写竖呢？中的第一笔啊，的确是竖，但是它来源于一个口，我们要按口的写法去写。大家初学书法肯定会觉得很复杂，但是呢，它就跟我们说话一样，如果你很熟练了，自然呢就会记得了。谦多了一个短撇，先写撇，再写横，再写竖。有些爱思考的学员偏偏不服这些原则，那你就试一下先写竖再写横的手感顺不顺吧。如果感觉很好，那就可以自成一家了。第二个规则，先撇后捺，人很具代表。撇不要写得太弯，捺要写得比撇长。捺的责任很重大，既要负责美貌，也要负责这个字的重心。两笔写坏一笔，这个字就不能看了。鸡就算有好多笔画，那遇到撇呢，还是先写撇的。但捺的长短就要根据字的需要去缩短了。再看一个字时，那这个捺呢也要写得短一点，而且第一笔撇的倾斜角度决定了这个字是长一点还是短一点。大家可以跟之前的金字比较一下。写字的时候要多观察，不要偷懒哦。写完撇才更容易找到捺的位置和长短，它俩的笔顺真的不能颠倒呀。第三个规则，从上到下，上下结构的字呢，先写上半部分，再写下半部分。上中下结构的字呢，也是要按照从上到下的这个顺序去写。主先写上面的一点，下面的部分就是以这个点为字的中心去写。竖跟第一个点的重心要在一条直线上。总从上向下，先写2个点，定好这个字的位置，再写口，最后写出心字底。如果这个字从下向上，或者从中间向两边去写，比如总，先写口，再写2个点，点呢就要多去找它的位置，不容易找好，还给自己找麻烦，手就不顺了。笔顺就是要写的顺手。拙这个字呢，我们从上向下写，那依然是第一笔决定了这个字的大小。这个秘密你知道了，还不会写吗？第4个规则，从左到右。左右结构、左中右结构的字呢，都是要从左到右去写的。这个对于写汉字的人来说呢，很好理解，因为平时我们写字的习惯就是这样子的啦。是的，平时写汉字就是从左向右的，大家再注意小部分的笔顺就搞定啦。
则从左边的背开始写。再写立刀旁，这个立刀旁是一个偏旁部首，距离背不要像这样分家了。红，很多字在变成左右偏旁的时候呢，字形就变了。例如公变成红里面的左边时，就减肥成这样了。所以这些倾斜角度也是为从左向右写的。越复杂的字，越要按照笔顺去写，不然就迷路啦。下面咱们再来看第5个规则。第5个规则，先外后里。句、内、同这些字啊，在写的时候，先把外面的框框写完，再去填充里面的。句，第一个呢是短撇，接下来呢是横折钩，这个折要向内斜，这个口第一笔稍微在框外，不然呢就会写的这个字很长。内，刚才是围起来半个框，现在把整个上面封住，为了整个字的重心，两边的竖微微向内收住。同，大家写字的时候啊，要注意举一反三，这个同呢也是先写外面的框。然后加上横和口。第6个规则，先外后里再封口。学完半包围的字，然后呢，我们遇到这些全包围的字，大家想想先写什么呢？很多同学脱口而出，先把外框写完，再写里面，到底对不对？我们马上来看一下。圆，如果先把外面写完了，里面的空间往往让我们觉得拥挤，所以不要这样，让最后的一笔呢去修饰这个字。国，先写外框，写到这里啊，我没有封起来，而是先写里面，再写外面。这样的好处就是好控制这个字的字形。圈里面的内容太多，甚至最后有点写出来了。那我们就横向下一点。我还差点举一反三，把它先封起来写呢。不用担心，咱们有错就改过来，那就是新技能，大家又提高了呢。第7个规则，先中间后两边。有些字呢，它不属于左右结构、上下结构，也没有被包围，而是这样的字，小、水。对于这种，我们会先写中间，后写两边。小中间是个竖钩，
勾回的时候注意细节。具体可以看树的那节课。水，咱们之前也学过永字，就可以知道先写竖钩，再写两边的部分。有心的同学会记得老师讲过左边不靠树，右边一定靠树。现在呢，7个基本的规则已经讲完了，接下来呢就要靠大家的努力去练习了。当然呢，除此之外还有一些别的原则，那现在我就给大家讲几个。带点的字，点在左上部或者正上部，一变地。点在这些部位一定要先写点。一，它不属于我们上面提到的一些结构，但这时候呢，点在字的正上部。我们就要先写这个点。变这个字啊，大家会猛地一看找到自己熟悉的字下，然后呢就觉得我要先写下，然后再写点，那这个笔顺呢就不对了，而且这个字的气势就打破了。地这个字的点呢是倾斜着写的。我们就要让这个字的重心落在整个字体上，让这个地看起来很有力度，不会歪歪扭扭。还有特殊的字 B 是像我们想的那样先写心后加3个点吗？等等你需要知道的规则，那就在下方找到一个链接，我们第2节课见。如果还没有学到我们的基本笔画的小伙伴们呢，下面呢赶紧点这里，我们有上集下集特别的丰富，一定要跟着课程多多去练习，相信你们的字啊会通过这2节课有一个大大的提高。我们下次再见。